奔涌的暖流，寻找你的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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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比较没问题，那么常唱歌，如果弹错也没关系，弹错就弹错。大家都想说截掉左半边，看右半边就好了。可以帮我拿一下奶茶？奶茶在哪里？弹错不要骂我。我不敢。一万次悲伤。直接重来了，前面我也抢拍，前面我也抢拍。有时候在家练都会很顺，是因为你根本没压力，就是你就很随便的来弹一弹，就觉得很不错。真的要录的时候都会紧张，所以要多练几次，都会觉得不能错，不能错，然后就很容易错。那我们今天就是练团的花絮，把它剪一剪。其实有可能会变成这样哦，不然就是你知道剪一小段。夜空中最亮的星，能否提起？要重来一下，对。谢谢。我一直在大错，哇靠，存起来